Hello，大家好，我是华云外威董小磊。今天呢，咱们来录一个视频，录一个什么视频呢？就是说录一个笔记本屏幕的翻新。就是说大家可能会用自己的电脑的时候，可能说自己的屏不小心碎了，可能会在某宝上然后去买一块新屏，然后看看你买的新屏是不是经过翻新的。然后我手里呢现在呢就有一块这个屏，这个屏呢是笔记本上的15.6寸的一块屏。然后这个呢是客户，然后换了块新屏，这块屏不要了，然后送给我们了。然后刚才我点亮了一下，看了看这个屏还有的救，就是说我们可以把它进行修复一下。然后首先我们先给它通一下电，然后我们看一下具体的一个故障的现象。这边呢我们直接就用一个多功能的一个测试仪，然后直接去点了，我就不用电脑，然后去直接插了。点亮之后呢，我们这样切换画面，因为好几个画面这个测试盒子，然后发现呢这个区域呢显示是不正常的，就是这边显示是正常的，然后这边显示是不正常的，就是这一块然后有问题，就是这边了。然后这边呢有问题的话，就功能上，就我们屏幕上都会有几颗扣符的，就这边显示正常，这边不显示不正常的话，就是说可能是我们屏幕上这颗扣符坏了。然后我们既然要翻新这块屏呢，所以说我们就要把它这块屏，然后就要修到的地方，然后我们都要讲一下，就是说，第一个呢，就是说我们要修到功能问题，就功能问题我们要把这个扣符给它修好了。其次呢，就是说这块屏呢，它表面特别脏，而且呢上面有好多小的划伤，就是说要翻新呢，首先我们到时候一定要把屏幕上这个偏光片给它撕掉，重新给它贴一张新的上去。这是第二步，然后第三步呢，我们还要修到它的一个背光。我们发现这块屏的背光里边还有大的亮斑，就我们切到白色的画面，可能屏幕上现在比较脏，看的不是很清楚。到时候我们需要把屏掀起来再给大家看，就说这个地方，屏幕上这个地方，然后这边地方就有好几个这个大亮斑，就是这个故障呢，就是说背光里边那个导光板导致的。所以说我们把这个背光到时候再修一下，就总共3个部分。第一个就是修功能，第二个就是说修屏幕表面这张偏光片，第三个呢就是修背光。所以说我们现在先修第一个，先把它的功能给修了。修之前呢，我们需要把它这个屏跟这个背光进行分离。分离的话，因为这块屏它四周粘的是这个黑色的麦拉胶带，所以说我们只要把这个麦拉胶带全都给撕掉就行。这边逻辑板这边呢有2颗小螺丝，我们需要把它给取下来。然后后边呢还有它的背光线，把背光线这边给抠下来。拆下的背光跟屏呢，我们用一个保护膜，用这个保护膜给它表面给它保护一下，因为时间久的话，上面可能会落一些灰尘。既然先修屏呢，我们所以说先把这个背光先放一边。这块屏的背面呢，我们也保护一下。这个屏呢，我们就拆开了。拆开之后，我们先进行修。因为啥呢？因为这块屏呢，我们刚点亮的时候呢，这边显示都是正常的，然后它不正常的地方只有这半了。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屏上总共有3颗扣符，也就是说这个逻辑板
连接这块液晶屏下来的，然后这3个排线我们就叫它叫 COF。既然如果能显示有正常的地方，就说明说不是逻辑板导致的。如果说逻辑板有问题的话，它不会屏幕上显示有正常的地方。所以说我们就这时候就可以断定，就是这一个就是说这个COF导致这半拉然后有出现的问题。因为这半拉都是正常的，它俩没有坏，所以说它坏的话导致这边有问题了。所以说我们修功能的时候说，就把它给换掉就可以。第一步呢，先把它给拆下来。拆的时候呢，我们用到这个小薄的一个小塞齿，就是说比较薄的一个铁片。然后呢，要用到风枪，然后我们这边有风枪。然后这个风枪呢，吹这个COF的温度呢，不是说吹我们主板上芯片的一个温度，这个温度呢，我们一般调在这个280到300度之间，不要太高了。太高的话，可能说把这个COF这边玻璃表层给吹坏了。太低的话，吹这个COF可能吹的时候比较费劲。这个风力呢，调到2档或3档就可以。拆下它呢，其实就是说风枪在前面给它加热，加热完之后呢，它这个胶比较软了，所以说我们用这个塞齿直接给它剔下来了就。拆完之后呢，它这个表面呢，它都会有残留的那种 ACF 胶，所以它比较脏，所以我们要用到这一个清胶剂。这个清胶剂呢，它就叫 ACF 清胶剂，就把表面的这个脏东西给它清下来。它的作用呢，就是说有一定的腐蚀作用，就是说把上面残胶给你腐蚀起来，到时候我们再用通过酒精、通过棉棒，然后给它擦掉。涂的时候呢，没有什么方法，就是说我们两边，一边是这个逻辑板这边，一边是玻璃这边，两边涂的均匀一点就可以。时间呢也不用说太长，就10几秒就可以。然后呢，我们通过这个酒精，我们用个棉棒稍微蘸点酒精，然后把它给擦一下。清理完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比较光鲜亮丽，就是说上面没有残胶，就是说这个纤维的这边这个纤维这边都没有残胶。然后呢，我们找一个备用的这个COF，因为这个COF呢，明显我们已经断定它已经坏了，所以不能用了，所以说我们找一个这样的。找这个COF呢，就是说我们去找的话，就同型号的去找，就是说COF上面都会有自己的一个型号。就是我们同型号去代换它。如果是全新的，我们在网上买的全新的就可以直接然后去换。如果说从废品上拆下的一个旧的，我们需要进行一遍清洁。这时候呢，我们这个COF上面的这个残胶清洁好了之后呢，我们上面再重新给它加上。这个呢是我们用到的一个 ACF 胶，总共2卷，也就是说我们这个 COF 呢，因为它有2端，一端是连接这个玻璃端的，一端呢是连接这个逻辑板这端的。
所以说两卷不一样。这个胶的作用呢，就是说我们这个靠谱要压在这个屏幕上，就是说连接，所以说它要起到一个连接作用，就是说这靠谱直接在屏幕上面，它不会粘在上面，通过这个 ACF 胶有个高温，它一个温度，然后给它加压，它就连上去了。粘好之后呢，因为这个胶呢本身它没有一个粘性，就是说必须在一个高温给它高温压下来，必须它才能有粘。所以说我们来到这边有一个加热的一个焊台，我们先给它加热一下。这边呢就是一个小的加热焊台，然后呢温度呢我们一般调在这个180度就可以，时间呢不用太久，就是说2-3秒就可以，直接压下来。好了，现在就好了。然后呢，下一步呢，我们需要去那个热压机那边，将这个靠谱给它压上去。这边呢，我们要用到这个设备啊，这个设备叫脉冲热压机，也叫绑定机。主要的作用就是说压靠谱用的，就是说我们把这个靠谱给它压上去。压之前呢，我们进行一遍清洁，就是说压刀这边，然后屏幕这边也清洁一下。这个时候呢，我们其实可以看一下这边这个屏幕这边，这就我们屏上的一些线位，主要呢我们就是说这个靠谱的线位跟这个屏幕上这个线位全部都重合到一块儿就可以。它下压下来这个温度呢，我们一般在设置200度左右，这个时间呢比较快，就10来秒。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看到这边这个玻璃这边我们已经压好了，就刚才通过这个动作，然后接下来就把板这边再给它压上去就可以。
好了，压好之后呢，我们去测试一下。现在呢，我们将它装回去测试一下。后边这个背光线呢，我们一定不要忘记给它插，因为如果不插背光线的话，这个背光亮不了。好了，现在我们可以看到，这块屏的功能问题我们已经给它修复了。然后我们修第二步，然后修这个表面上这个偏光片，因为有划伤的。另外一个，它上面特别脏，这个脏东西有的能擦掉，有的擦不掉。所以说我们既然要给它翻新的，所以说表面一定要处理的干净了。但是呢，如果说我们给客户修的话，客户没有要求修这个的话，我们就可以修到这一步可以为止了，就因为功能已经好了，它就不影响这个使用了。所以说我们既然要翻新，我们接下来修它的第二步，就是说把表面这张偏光片给它去掉。我们要知道这个液晶屏呢，不管是大屏还是小屏，包括我们现在正在维修的这个笔记本的屏，或者是显示器的屏，或者是电视的屏，它的表面都会有一张偏光片。这个偏光片呢，我们可以进行更换。这个偏光片去除呢，我们就是用一个刀片，在表面把这张偏光片给它掀起来，然后一点点给它拽下来。就是好拽的话，可能说就这么一下给拽下去了。不好拽的话，可能说粘的比较牢固，因为它原装的嘛，所以我们只能一点点的往下撕。看来这块屏呢比较难撕，所以说我们只能说通过刀片一点点的往下抠了。撕完之后呢，这个屏幕上呢，有好多这个残胶，所以说我们还得需要用这个刀片把这个残胶给刮干净了。刮这个胶的时候呢，我们用的这个刀片一定要用新的，因为我们屏这个表面是比较光滑的，你如果用一个有豁口的一个刀片，容易把这个屏幕表面给刮伤了。最后呢，我们再用这个无尘布，就稍微蘸点这个酒精，擦干净了。好了 ，OK， 好了，现在呢，我们将这个偏光片呢已经去除了，就是说去完之后呢，我们这个屏呢一定要擦的光鲜亮丽一点，上面不能有一些残胶。现在我们简单说一下这个偏光片吧。这个偏光片呢，这是我们撕掉这些旧的一个偏光片，因为不好撕呢，所以说只能一刀刀的划了。其实好撕的话，撕下来是一整张的。这边呢，这一张呢是一个新的，因为我们要将它贴上去。这个偏光片呢，就相当于我们手机上贴的一个膜，就是说将它贴在上面。它呢一般不会导致说我们屏幕出现有功能问题，如果它就是说坏的话，就是说表面上有一些刮伤了、划伤了之类的，它不会影响咱们功能出现问题。所以说一般很少有人去贴这个去更换这个偏光片啊。其实这个偏光片呢，如果说我们屏幕上没有这个偏光片，大家是看不到这个画面的，就是说这个图像的看不到的。我们可以给大家演示一下，就是说我现在点亮了，大家也看不到
这个图像，包括我也看不到这个图像。但是呢，我们将这个偏光片给它放上去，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图像了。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这个偏光片呢，它起到这个作用。但是呢，这个偏光片在我们液晶屏上一般是不会坏的，它坏的话就只能影响这个表面上有这些刮伤。好了，我们将这个偏光片给它贴附上去。这边呢就是一个简单的一个贴这个偏光片的一个小设备，它主要呢就是说通过这个滚轮呢，到时候滚过去，因为我屏幕在这儿，然后直接滚过去，比较简单呢。我们现在来操作啊。第一步呢，将这个偏光片对准了，对准之后呢，我们这边粘了3条胶带，给它粘一下。这个位置呢一定要对准了。下一步呢，就是说用这个无尘布，我们在贴这个偏光片的时候要用的这个无尘布，因为这个无尘布呢，它不会掉一些零碎的一些小毛絮了之类的。然后擦呢，需要喷点这个酒精，把表面上这个灰尘了、小颗粒了之类的东西都给它擦干净了。擦的话一定要擦干净了，上面如果有这个小颗粒、小灰尘的话，贴上去我们偏光片就会凸起一个小泡了。好，已经贴好了，我们再去测试一下。我们现在再测试一下啊，万一有其他问题，贴这个偏光片应该不会出现问题了就。好，没有问题。然后我们这个第二步呢已经修好了，就是说这个屏幕表面这个偏光片也更换好了。下一步呢，我们就修这个背光，因为这边背光呢有好多这个大的亮斑，就是我们可以看到白色的画面可以看到这些比较亮的地方，就这些比较亮的地方。所以说这个我们背光要修一下，就修它第3步修背光。修背光呢，还是最好呢，就把这个屏给拆除，就是说我们不带着这个屏修。我们修背光呢，还是尽量将这个屏跟背光进行一下分离的，我们单修背光就好了。因为有可能你在维修的过程中，可能将这个屏给弄坏了，有可能也。所以说这个屏呢，我们不要去动，可以放一边的。背光这边呢，我们找一个逻辑板，需要将这个背光给点亮了就行。当然呢，我这个逻辑板呢是跟原屏的逻辑板是一模一样的。如果说不一样的话，可能还得需要改背光线，那样的话就不如用它原装那个屏那个点了。将背光线插上。这个呢是一个防尘的手套，因为修背光呢它洁净度比较高，所以说我们戴这个防尘的手套。
先将它四边这个黑色的胶带给掀起来。然后呢，我们将背光这几张纸就扩散纸还有复合片，然后我们把它给去走。因为背光里边的亮斑呢，我们可以看得到，它的亮斑呢是最下面这个导光板导致的，所以这几张纸呢是好的，所以说我们将它给去掉。去掉之后呢，保护一下，因为我们一会儿可以用得到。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看到背光上面这些亮斑，这些比较明显的地方，可以用无尘布先擦一下，看能不能擦掉。擦的话就稍微蘸点这个酒精，如果能擦掉呢是最好的，因为擦掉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直接就修复了，就直接可以把这拆下去的再给装回去。可以明显看到这些擦不掉，就是说这个在上面这个脏东西擦不掉，所以说我们只有把这个导光板给它换掉。换掉呢，它边上有这个小白色的卡框，先把这个卡框给拆下来。拆的时候呢，它边上有这个小卡扣，我们直接撬这个小卡扣的位置就可以。完事呢，把这个导光板给抽出来。这一张呢就比较厚点的，这个叫背光里边导光板。我们所有的屏背光里边都会有这个东西。导光板的作用呢，就是说我们灯条在这边，在它底部这边，因为灯条会发出光，发出光呢，这个导光板给你把光给扩散下来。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效果。这个屏的灯条呢，它在这个部位，我们去掉之后能看到，然后这个位置呢光特别亮，但是去掉之后呢，底部就没有光了。所以说把这个导光板放上去之后呢，这个光全都有了，整个屏，这也就是它的作用。但这个导光板呢，它容易出现问题，就是说上面有脏东西，可能擦不掉了之后呢，我们看到的屏幕表面就会看到好多白色的亮斑之类的，就是说它坏了导致的。所以说我们把它直接给换一块新的上去。这边呢，我们有这个新的导光板，所以说我们直接给换它一块。装好之后呢，将这个框再给它装回去。
好了之后呢，我们要看一下表面有没有一个小颗粒之类落下来，或者小毛屑了之类的，有的话要给它清掉。这时候呢，看着表面没有这个灰尘，没有脏东西呢，也没有白斑了之后呢，我们把它原装的瓶给放回来。新贴完的这个偏光片呢，表面有一张保护膜，我们可以将这个保护膜给掀起来。先走这个保护膜这个作用呢，就是说方便我们进一步再确认一下，看看这个瓶里面到底有没有一些黑点啦或者亮斑之类的，看的话比较方便一点。当然我们看的话，去这个白色的画面去看，因为看脏东西比较明显。已经可以看得到，然后现在显示的比较完美了，就是说里边也没有亮斑了，然后脏东西也没有了。所以说呢，我们将它的4个边给它分一下。这边呢，我们有专门然后粘这种液晶瓶子分的4边，这种的是原装的，所以说粘上去呢会比较好看一点。这个胶带呢叫麦拉胶带。粘这个胶带呢，就是说这个4边这个瓶呢跟背光还可以分离。你如果不粘这个麦拉胶带的话，它里边容易进去东西。好了，这个瓶呢，我们已经修复完成了。修的东西呢比较多，然后修完之后呢，这块瓶呢，其实我们如果看的话，就跟新的一样了。基本上呢，看不出来它是经过维修的，因为我们换的东西也比较多。然后呢，本期呢视频就到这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一下关注。然后有什么问题呢，就可以在下方评论区留言。谢谢大家。想要获取更多维修技术视频，欢迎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华语万维”，我们会定期更新维修视频以及国家工业和信息化部人才交流中心应届维修高级工程师的考试安排哦。